这样横空出世一条腿，显然这楼板也太弱了吧！经不住这一走跳，就像纸壳崩了，还好卡住了腿没有再裂。但另一位住户就没这么幸运。 一群人慌张地围着山东一位妇女，居然从天而降，整个人跌坐在地上。你说她摔得有多痛？原本以为是从阳台摔下，没想到是从二楼掉下。这楼也是当地有名的豆腐渣工程，阳台居然是用石膏板做，惨的还有花上百万买下碧桂园楼房，连住都不安稳。碧桂园啊。 外头下大雨，家中野炉小喷泉，电脑、家具全毁，看看外观，一整片外墙硬邦邦的砖头，如雪花般脱落。住户痛骂，简直是豆腐皮做的墙柱，拿人命开玩笑。下面全部都已经掏空了，这个砖质量特别差，这种房子你们敢住吗？支撑梁柱居然裸空，大楼何时要崩，谁都难预料。把人伤了两个。 看到这一幕，心都揪了一下。走在平静的道路上，怎么会就被空中飞下的楼板给重重砸伤？70年罕见的美沙克台风肆虐黑龙江，连日的风雨，这豆腐渣的墙面完全崩落，还有这栋楼外墙的保温板就从10楼高重重的砸下，险象环生。 这栋大楼用户朝着外墙开裂处敲了好几下，没想到整片泥墙居然就轻易的被撬开，然后再挖，太可怕了！居然是一团团像极了棉花球的泡沫堆积而成。住户捏起了一把泥墙，随便就能捏碎。你这是胶吧？你是泡沫吗？不是，我发泡剂。 法拍也不完全是泡沫，不法拍和竹子，那都得用法拍去做吗？我给你整改。中国大陆黑心的豆腐渣工程，罔顾人命，恐怕天理难容。东森财经新闻综合。